哎，你干嘛呢？你是男的还是女的？啊？干嘛？我的天呐，你是女的吧？你看不出来吗？女孩子怎么睡觉打呼噜打成这个样子的呀？啊，是啦，吵死人了，你知道吧？哎，我在那睡觉，你这打呼噜把我吵得我女朋友都哭了，你知道吧？她说这旁边有的猪啊，是牛啊什么的啊。哎呀，我赶了2天路，累死我了。我睡会儿觉还被你吵醒。你睡觉你去下面睡嘛，你吵到我女朋友了，你知道吧？你嫌吵吗？你去开个房嘛，你还带女朋友呢，你这个样子还找女朋友？我这样子怎么了？这你家呀？你叫我去开房啊？你怎么不去开房呢？不花，连个房间都开不起。我的天！我带我女朋友，我出来自驾游的，我搭个帐篷露个营，我那里交费的呀。你叫我去开个房，也是交费的呀。你这里也交费的？那不然呢？你可以去那上面免费呀。你为什么不去啊？我这帐篷大呀。你帐篷大，你就该住这儿啊！我想住哪儿就住哪儿。我的天呐，那你也不能打个呼噜打成这个样子，吵到别人嘛。我女朋友都是我睡着了，我咋知道？我女朋友不睡着，我女朋友怀孕了嘞。关我啥事儿啊？又不是我的。哎呀，你这话说的，你这个女孩子怎么嘴巴这么毒的你啊？是吗？你女朋友怀孕关我啥事儿啊？是我的吗？那你也不能打扰别人嘛，对不对？我打扰你们了吗？你肯定的，那个打呼噜打那跟猪一样的，还没打扰别人。我的天，那你要我怎么办嘛？你赶搬走。我凭什么搬走？你怎么不能搬走啊？你吵到我们了。打呼噜是我的自由吧？打呼噜那是你的自由，但是你不能这么大的声嘛，对不对？谁让你们帐篷搭的那么近啊？那我先来的呀。你们晚上还吵到我的呢。我先来的呀。你先来的啊？那人家这就是划线的位置啊，我搭这儿有什么问题？你搭这里，你打呼噜声小一点行不行？哪有女孩子打呼噜打成这个样子的？我们男的打呼噜都没你厉害呀。咋的呀？打呼噜还分男女啊？那肯定了。那你这样会有人？你结婚了没有啊？关你啥事儿啊？难怪你这帐篷里面空荡荡的，一个人睡的。咋啦？我一个人睡怎么啦？一个人睡，你没有人陪你睡啊？你活该你单身啊！打呼噜打。我单身咋啦？碍着你啥事儿啊？没碍着我事，你活该一辈子单身啊！关你什么事儿？关我什么事儿？我靠，你这脚这么脏，你多久没洗脚了？啊？瞎吗？我这脚，我今天刚换的新袜子。这还新袜子？你看袜子都黑了，包浆了。什么？这个颜色就是这个？你色盲吗？什么我色盲？我靠，一个女孩子你不为什么穿这种袜子呢？我真的是想不通啊！你这个嘴巴又毒，长得这个屌样，你还有女朋友，还怀孕呢。我有女朋友，我怎么了？我花了40万在彩礼就谈了女朋友了。你女朋友在哪？我要去找她。在帐篷里面啊！哎，你还找我女朋友麻烦是吧？劝她。你劝她干什么？擦亮自己的眼睛。干嘛？你想拆散我们啊？我花了40万的彩礼呢，刚谈的。当然不关我，也不关我事儿，我又看不上。干嘛？你想做我女朋友啊？我看不上你。你看不上我？说实话，你这玩意倒贴40万我都不带要的。你这个样子，我告诉你，你这个样子真的是，你去公园都没人搭理你。好，我不需要你搭理我，我也不需要别人搭理我，我女朋友搭理我就行了。你在这睡觉，我跟你说不能打呼了，你不行你就搬到上面去，上面免费啊。你要是再敢踢我帐篷，我对你不客气，我跟你说。你还对我不客气？对。你再打呼噜，帐篷3000块钱，你给我3000块钱，你再打呼噜，我跟你说，帐篷都撕了你的，给我小心点啊！